休替为娘要向你抱歉。好，先是你受困迄件，现在怀疑三人又不断失踪，为娘身为保主，十分失职；身为长辈，更是无能。好，好不容易一家团圆，原想一日好好叙旧，奈何天不从人愿，这段时间真是做事不利。珍贵时间拢熬过来，相信等一切否极泰来之后，就能一家安度一生。哦，小天为娘问你一声，无论你心中如何想，拢希望你能照实回答。好，在你心中，请你相信为娘是你，你的母亲吗？你不回答，是惊伤着为娘的心吗？为娘明白当初离开你是因不得已，就算你无法接受也无妨。为娘现在只想弥补过去的错误。好，这是好。你要为娘将手伸乎你，父亲定是错误。我认为与你有关，这句诗词，伊一直留着出入，将诗词给娘，你是愿意将为娘当成母亲？小天，提及为娘今后，一定会好好保守你。你真懂事，为娘明白，无论过去如何，咱真正拥有的是未来。不是孝养，我接受；不是因何动怒？你可得花枝相依，春日三人在不来无端失踪。若因有三长两短，你难辞其咎。若是因三郎不至于逍遥，大可放心。好，事情如此之意哦。你好大胆，就因相依将小将伏法伤及他人，你就将因带入边疆。老罗以为剑下小少爷可能得动，才做出决定。一敢狡辩？哈、啊！小天，你也认为这样做是对？好吧，我接受。今日是小天为你洗清，我这哀家未轻易放过你。小天，为你爱王定江将三人带回。多谢不住，多谢逍遥。小天为了辨别你悔改都下降不可，为今次的改良换数黑灵金，不错。好、哦，但你失去心境，确实麻烦。为了以为你当再见往剑桥，挑战不出名心境。好、哦，你有爸吗？好、哦，这边如此，也是一切。为娘相信你，相信因你不用担心，为娘照顾因。贤良作品，叶小天真能通过考验吗？阮天皇。
请有吉宏传人菩萨叶秀体独行一中，静心思考破解明心考验之法。明心万切，集千古剑法于无法，立精髓剑意于无意，自行混元不普其剑意。以一秒剑鞘，定是真书必见之强悍，文不发无意之剑，地守心剑实力。要东秀的花殿红，好，我有心中仆人，入清家里中，得着京土官车安坐。无情碎发三文火，好，听的花归香，如来喜欢。德中之物，叶秀体一回剑神冒心，德化开上，是福因法，能帮助叶秀体破解明心考验吗？